Hello 今天是2022年的6月25号，今天礼拜六啊，6月25号礼拜六，现在是晚上的8点46分，太阳已经下山了20分钟了啊。然后现在的温度是26度啊，车里面30，我开着空调的嘛。今天最高温度是33、34度，最低温度18度啊，温差还是比较大啊，接近一半了。中午还是很热，但是这生意不咋地，生意也就是1个小时给你蹦一单。本来我大概2点多从皇后区，我中午送一单去皇后区，然后送回来呢就到2点多了，然后我就停在那个公园，我就跑步了啊，跑到3点，跑到3点钟我就回去做饭吃了。我中午3点钟回去做饭吃，3、4点钟吃完饭，然后下午就开始接单子了，也不是特别频繁。我看到好几家以前很忙的店基本上今天晚上都不怎么忙。当然也不这个不忙不代表说就是闲在那儿啊，基本上有单子，但是呢没有那种不停的忙啊，基本上都是在干活的那种。然后6点多做完那单呢，下午做完那单6点多，然后我在旁边等了半个小时，等到6点半，等到6点半没有单子，有单子呢，有单子啊，没有合适的单子，然后我就回吧，干脆回去了。回去我准备快7点了嘛，那个时候开始准备吃口饭，啊，吃口饭咱们就晚上啊，就是我一直在看什么东西，我一直在看什么，因为玻璃前面掉了一个蚊子在这儿，不知道是蚊子还是什么虫子在这儿，我一直在看那个东西。好了，那个我是7点来钟，我是6点半回去，然后7点来钟呢，我准备吃个饭呢，结果呢，又跟我来一单，刚到家刚开门，我操，就跟我来一单就做吧，一做到8点多，做到8点多，然后又不行了，我就赶紧回去吃一口饭吧。然后吃完饭之后呢，现在是8点48分，大概是在10来分钟之前吧，大概8点30多接到这单啊，这单也是个连单，大概18块钱，7.6买还是7.9买来着？然后第一单是冰淇淋，哇，冰淇淋，今天晚上那冰淇淋可跑火了，那个排队啊都排在门外面了，我靠，排了2条街了。哎呀，幸好我这个是取餐就感觉是有一点特权一样的可以插进去，直接跟他讲我要谁，反正他已经应该都是做好了的啊，我就把单子拿过来了。但是我跟你讲，夏天周末就是说，当然也不是每个周末都这样，但是大部分周末基本上这一晚上能干个几千块钱，我靠，这个收入就很不得了了，是吧？就赶上晚餐餐馆了，晚餐餐馆也就是几千块钱了，是吧？我靠，光卖个冰淇淋，你看那小盒冰淇淋至少得5、6块吧，是吧？中盒7、8块、8、9块，大盒10几块，我靠，对不对？哎呀，这个美国这样不分男女老少啊，因为他的老少没有断层嘛，知道吧？就是老的，就是说你60、70是吧，50、60，只要没有老掉牙，基本上他们从小也是吃冰淇淋长大的。实际上他们的儿子大概这个40、50岁这帮人也是吃冰淇淋，加上他们的孙子那一辈的大概10几、20岁的也是冰淇淋，所以说祖孙3代都吃冰淇淋。所以说他们有一个这个就不会感觉很突兀，你知道吧？就不像我们的上一代呢，你多吃点什么东西他都要叨逼叨一下，是吧？何况吃冰淇淋了，是吧？你买给他们吃，他们说，哎呀，你花这个钱干什么？我不吃什么冰淇淋啊，我这么大年纪我还吃冰淇淋嘛？别，真正塞在他手里面呢，他照样该吃该舔。但是呢，我们的老一代人非要有那么说辞，你知道吗？感觉就是很烦。比如说，你像我们也吃冰淇淋是吧？也吃冰淇淋。等我们老了，等我们有了儿子辈、孙子辈的时候，是吧？等他们要吃冰淇淋的时候，我们肯定会你吃一盒，我吃一盒啊，我们俩都吃冰淇淋，是不是？就是我们跟下一代人的时候就不会有那么突兀感，因为我们都吃冰淇淋，我们不会跟老一辈的人说，哎呀，你别买了，浪费钱，我也不吃冰淇淋，你买冰淇淋了，就是会这个明显感觉到这是2代人的断层嘛，而且不仅是2代人断层，而且是2个时代的断层，你知道吧？就是他们那个时代人就喜欢这么个说辞，就是喜欢这么一套说，哎呀，就是这么一套表达方式啊。但是作为我们这代人就是非常不喜欢这样的，吃冰淇淋大家都吃，你为什么不吃，对吧？对吧？但是话说回来啊，说到我个人还是不太喜欢吃冰淇淋，个人还是不太喜欢吃冰淇淋。我靠这儿了，这是今天下午的。白天中午去了法拉盛嘛，是吧？不去法拉盛，去了 Queens 嘛。然后中午也就跑了几单，没有跑几单。今天人家说，哎呀，你跑了个20、30单吧？我说哪有20、30单？我看，有10几单，已经算是很忙了，知道吧？没有10几单。今天感觉有个5、6单，感觉6单7单，反正我一单肯定都是10几块钱以上的啊，7、8块钱的我周末一般都很少见啊，没什么赚头，是吧？周末你怎么你这些7、8块钱的有什么意义，是吧？差不多，你看吧，我这差不多，我就算一单算15块钱吧，我差不多下来的话，5、8、40。100得吧，120差不多了吧？我现在也就能保证每天就这个量级了。再让我
赚的多一点的话，无非就是增加时间成本，是吧？这样的话，我身体就不一定能吃得消了。就是我能做是能做下来，明天可能起不来了，或者说明天可能就睡不着了，是吧？反正就是这个样子。哎呀，身体不给力啊，就不受控制。人家说吃苦，人家全身心的说睡几个小时就睡几个小时，说就是浑身有使不完的劲呢。像我们不行，我们这个太普通了啊，普通人中的普通人，我操！哎呀，这个晚上礼拜六晚上，昨天是礼拜五是吧？哇操，那晚上只要有院子的那些大房子、大庄园里头，哇靠，天天就是请的那个什么音乐呀，放的那个那个烧烤车呀，反正都一应俱全，就是一大家子人或者是亲朋好友，全部来聚会了，几十号人，我靠！哎呀，又唱歌又跳舞又吃烧烤的又怎么样的，我靠！啊，那个音乐放的咣咣的响，我这个车开空调嘛，我的玻璃都摇上了，一般是会隔绝一点声音的啊。就我这车路过啊，你都能听到咣咣咣咣的响，我打开窗子一听的话，我操，太响了，整条街都在响。哎呀，这就是美国人的这个周末夜生活啊！哎呀，真是爽啊！哎呀，这个现在呢，我们看一下导航，我们快到了没有？前面快到了。哎，这个地方好像是白天有送我的这个地方，怎么白天送一回，晚上又送一回？好像不是今天白天，就是昨天白天好像送过一回，怎么又送一回？哎呀，跟我就这么有缘吗？是吧？跟我就这么有缘吗 ？Torch 什么意思 ？Torch。今天天气有点带雾蒙蒙的啊，本来是这个时候应该天上是有一点点这个云，不是云，就是有点那种夕阳的那种光线的，现在也没有了，有雾蒙蒙的。现在视频上看的是很蓝色的啊，但是我肉眼看的还是浅蓝色、灰蓝色的，并没有镜头前那么蓝，这个镜头是有问题的。好了，今天晚上也没啥事儿，就叨逼叨点吧，反正也不怎么忙啊，一般般吧，一般般的周末。哎呀，这个我看一下我第二站要去什么地方，如果是这个去的距离够远的话，我再过来叨逼叨；如果不够远的话，就到这儿啊，就先这样啊。那个我们待会儿看看什么情况，拜拜。我也送完第一单了，这单呢也非常近，大概5-6分钟，但是呢也稍微叨逼叨一下啊。那个这个时间段呢，比如说周末呢，这个时候最繁忙的地方应该是在长滩那边啊，就是最南边那条很狭长的这个海滩上面啊，那里面很多酒吧，很多人在那边啊，这个开 party 啊玩，这个时候那边是最繁忙的，很多人很多车啊，基本上都堵得进不去，堵得出不来那种。因为长岛是属于比较狭长型的，东西长南北短，中间呢，你比如说有些像那个罗斯福末呀，就中间有些商业区，就白天上班的地方，是吧？我操，这没办法过去啊！哎呦我操！对啊。然后呢，白天呢可能是这个长岛的中间地带比较热闹，但是到了晚上啊，晚上就是北边和南边都是住家的，住家附近就肯定就是有这种商业街，商业街里面有酒吧之类的，所以说南边北边到了晚上反而是最热闹的。所以长岛呢，白天呢你可以去这个罗斯福末呀这些中间地带，到了晚上呢你就必须要去北边或者南边啊那些酒吧里头啊，就是人最热闹的。以前我带人的时候呢，就在这个长滩那边是进出出啊，一趟差不多能有个20-30，就那么5-6迈啊，20-30块钱，比较赚钱，还是比较赚钱啊。特别是你有一个演唱会呀，或者有什么东西的时候，哇，那人山人海，那找人都找不到，哎呀，车找不到人，人找不到车啊，非常有意思的一段那个时间，一段岁月啊。现在不送人了，所以说呢，这个东西就是你们只能光听我描述了啊，看不到了。哎，不太喜欢送人，啊，就是我这个有时候呢开车，有时候开的这个脾气不太顺，你知道吗？有时候呢白天呢就是白天接到一个，比如说赶火车站的呀，干嘛的呀，你就感觉就是，哎呦，你又会惹出一肚子气，是吧？一白天都不舒服。然后晚上呢，如果接到一个这样的一个去哪的单子呢，又不得劲的时候呢，又不舒服。所以说干脆那一年呢，我差不多我忘了是18年还是19年了，啊，我就不送人了，我就开始专门送餐了啊。正好送餐的还没多久呢，哎，这个新冠来了，那就更加没得选了，那只能送餐了。那个时候好像 Uber 送人好像有，但是呢，好像突然一夜之间90%都没有去送。当然我不敢说100%啊，肯定也有一些不怕的，比如说黑亚哥呀、老莫呀，是吧？这些就是属于那种神仙级别的，生死由命的那种，生死啊，情况。然后我就一直送餐送到现在了。哎呀，其实这个说实话也不怎么赚呢。反正我是干这么多年也没有送过一天好几百的。当然前段时间送了一次300的，相当的累啊。哎呀，这个累的
新冠来源吧。哎呀，所以基本上也就是在100左右，150左右吧，平均下来啊。现在150也没有了，150也没有了，做的人太多了，9块4毛3，5.7美，做的人又多啊，价格又不行，然后油价什么物价都涨了，哎呀，更加没有钱赚了。司机攒不住钱呢？为什么说攒不住钱呢？他基本上都左手进右手出，比如说今天赚了100赚200是吧？哎，这个100、200呢，可能明天就要这个开支，比如说你那个换个机油啊，车辆保养一下呀，或者是你这个赔个房租啊，或者是买点这个伙食啊，是吧？左手进右手出，基本上都是天天能看到钱，但是都剩不了几个钱啊，基本上都在大赚当中。我操，基本上到自己手上的就是这些房租啊、吃的这些东西了，别的一点都不剩。哎，我就想这些在抖音上这些一天赚300-400的人，真是，哎呀，什么好事都让他们给遇到了。哎呀，好了，我快到了啊，我就不聊了，拜拜。啊，刚刚呢晚上呢，本来我不准备拍了，我头把这个虫子给甩掉吧，全是虫子的晚上。那个我突然突发奇想，我说正好那个酒吧一条街我之前晚上都没有去拍过啊。哎呀，所以说我这一次呢，我就特意我从这边绕一下，我去那个拍一拍晚上的情景啊。不要，我上回有一个朋友说你们这儿怎么人都没有啊？我操，人哪去了？我说这个都是住家，你说都上班又不在这儿，娱乐也不在这儿，是吧？那去哪找人呢？是吧？除了一些这个这个孩子是吧，在这儿，基本上这边也没有什么人了。7块5毛9，7.9卖。我们先没有什么好单子，我们先不用理了，不用搭理这个平台了。然后我们今天就正好是现在9点15分，9点是12分，看错了，12分。然后我们现在就去我们去这个那边的煤窑那边的酒吧一条街啊，也不算酒吧一条街吧，反正就是个商业区、商业街，是吧？我们去瞅一眼啊，瞅一眼，反正绕过去也就是多个5-6分钟无所谓，差不多10分钟就能到，是吧？那我们何不去看看呢，是吧？7块1毛9，3.6买。今天赚了123块钱，哎，正好123块钱，差不多啦。9点来钟了，该收工了，基本上不会太忙了。9点之后有没有单子？有单子。9点之后有单子，有时候还特别忙，但是呢，这个不一定就是每天都有。8块1毛9，8.8卖。妈的，怎么这个价位怎么给的？不是那个，没走错吧？啊，对。然后这个可能这个画面不太好啊，画面。哎呀，我把这个车子喷一下，喷得干净一些。4块07，6.1卖，3把破单。我把这个玻璃给喷一下，喷干净一点啊。然后我们现在去那边看看。我已经很久没有擦玻璃了，哎，懒得就没有办法了，现在就是越来越不爱惜这个车了。我感觉我车那个下面有一个车轮，旁边有个挡风的，有一个小的东西好像都被震掉了，都没发觉。12块4毛3，这个10.6买，这个 Shark， 哎，是往这儿右拐吧 ？OK， 正好就在这附近嘛，就特意绕过来看一看，要不然我就直接往北走了，这是往东走，往北我就去那个 Jericho 上面了。这条街晚上还是很热闹的，晚上9点来钟的话，我感觉时间还刚刚好的哈，夜生活刚开始的吧，我不确定啊，不确定。老外这种夜生活有时候说的6块3，7.7卖。我之前呢去东边那个 Hampstead 那边的那个酒吧啊，一直要玩到晚上1-2点钟、2-3点钟去啊，甚至凌晨都有人。然后早上正好我玩到这个凌晨5-6点钟的时候呢，哎，那个披萨店也开了啊，然后正好这帮夜猫子呢就那个去那个什么，就正好是从酒吧出来就能吃个披萨回去睡觉啊，非常有意思啊！我经常那个时候呢，晚上像现在今年的夏天就不像夏天了啊，就是一会儿冷一会儿热的。那个时候的夏天呢，像这个时候啊，基本上我就会在带一个薄毯子，因为那边东边海边是很靠近海的，会晚上会起海雾的，知道吗？会有一点冷的，我就带个薄毯子我就去了。礼拜5晚上我就过去啊，从这边带一个人过去，然后就在那边转了之后呢，哎，我好像在那边也送过餐，好像不知道是送过餐还是怎么样，反正我忘记了。然后呢，我就在那周五晚上坐一晚上，然后呢坐到2-3点钟就在那睡觉，睡到6-7点、7-8点钟起来，然后随便找个中餐馆吃个饭，然后
又接着干，干了礼拜六晚上呢，也是做一晚上，可能中午会休息一段时间，11块5毛9，6.1迈，哎，这是什么？操，不去了，我都快到目的地了，我还去那边干嘛？然后呢，周六呢，又做一整天，做到晚上大概12点钟，甚至1、2点、2、3点都有啊。看这个单量的这个情况啊，7块6毛3，6.7迈，那个是往那边走啊？啊，对，就是往那边走，别往右拐。然后呢，礼拜天呢早上也坐一会儿，然后呢临近中午吃完饭呢就开始着急着看看谁有没有想打车回到那个 city 的是吧？或者是去那个 JFK 啊，或者是去那个拉瓜迪的。我曾经带过一个最远的去那个新泽西那个机场叫什么？我也忘了叫什么。新泽西那个机场叫什么来着？拉瓜迪啊，不是，我忘了叫什么名字了。我很久没有过去了。去新泽西那个机场，总共开了将近快3个多小时，3个半小时，因为这个从隧道出那个曼哈顿的时候呢，那边还很堵啊，开了3个半小时，我操！总共那单好像也就是给了不到200块钱，反正15块9 7.8迈啊，15块9。另外一个平台呢，那个平台是10块6毛6 8.8迈啊，你看没有？这边很多车，就说明这边啊没有人了。今天我操，不会让我大失所望吧？都没有人出来玩了，没有，我不知道能不能拍到啊？这个感觉这个摄像机感觉特别暗啊。9块钱6.2迈，反正这个口子进去就是我就是经常来这边，我经常来这边取餐嘛，应该这个地方也不是什么陌生地方。不对吧？怎么感觉这今天不热闹呢？好不容易来这边绕一圈，我操，结果啥也没看着，那就没意思了。散场了？不可能散场吧？9点半都不到才，应该还在喝的当中吧？看没有，30.2还是有一点人吧？这边外面就坐2桌，我想右边坐了2桌，3桌坐了3桌。哎呦，今天这边不热闹啊！这边呢？这边晚上坐了几桌？1桌、2桌、3桌、4桌、5桌、6、7桌。这边坐了8、9桌，还行。这边呢？这边晚上坐了几桌？哎呦，这边坐的13块7毛9 6.7迈。这边1、2、3、4、5、6、7、8桌而已。这边坐了3桌。这边当天档。哎呀，没有多少人了，这边都散场了，还是今天一点都不热闹了。车怎么回事？这边坐很多人，我操！有没有听到这个歌声？歌声没有录进去，这个那个酒吧里面的歌声啊，这就是啊，感觉不热闹。我感觉这中间那个地带不热闹，没有去北边或者南边那人多。13块7 12.2迈，这边不热闹，哎呀，这边还是欠缺一点点。毕竟两边都是商业，都是那个办公区，白天晚上就不在这儿了。这个时候最热闹的应该是除了餐馆就是这个冰淇淋店了。哎，没有多少人呢。我看这边的有一个中日餐，也就是3、2桌，都没有几个人呢。怪不得今天生意不忙啊，都可能出去旅游了，还是怎么着了，还是去别的地方玩了，别的地方吃饭了。这个区域的人都没有。你看这两边都是办公楼，所以说这两边就是特别的那个没有人气的。10块7.4迈，这没什么人气的。你看这边都是厂房更加不行了。哎呀，这边都没什么人气。哎，比较失望。哎，这个地方还是这个人气不足。哎呀，看看那个到了欧康水怎么样？欧康水也差不多一般般吧。我看去要到这个大漠里面，估计有点人气，要不然的话也不行。哎呀，这个时候去漠里面玩也挺好的，对吧？5块8毛4 6.2。行了，我就今天到这了啊！今天就到这了。今天晚上这个就到这了，拜拜。